溜了，啊，真香！胖胖们开饭啦！喊谁呢？你再喊一句，小心我跟姐要虎头双打。就是，哎姐，这谁的肠？一看就是猪的肠。切，臭烘烘的，拿远点。谁家好盐把肠切开吃，那不都一整根砍？这一看他俩都没我会吃。都是一个脑袋两只眼，他咋那么有才呢？同样的东西我和姐端来就是臭的，他整的就是香的。细嚼慢咽的能品出来啥味？等一下还是让我教你咋吃吧。嫌弃我吃的臭，咋还一直盯着看呢？这男人是不是都不爱说实话？大肠里塞蛋，我还真是头一回见。哎呦我的妈！姐的，他要吃呢。姐，你看，看，胖人脾气可不好惹。厉害个啥嘞？还是我的香。你不说我还差点没看到呢，这啥大餐呀？不让我吃，你们也别看，一会儿亮一下你们狗眼。是吗？可别熏着我们了啊！跟我俩斗，他啥时候吃过甜头？就这还天天厉害的不行，不过觉的越欢，睡的越惨。先苦后甜。才能走得更远，咱跟他俩可不一样，咱讲究隐藏实力。我拿着你吃个还没完没了了你啊？不是我买的吗？你还有起意见来了？我拿的就是我的，想吃自己买。行行，不跟你办见识，一会儿有你笑的。是吗？那你这准备的啥？有人我这呀能让人香迷糊。噔噔噔噔，妈，像不像芥末？这回被我逮到了吧？妈，平常我们不是利用这个吗？这个嘴巴，这好吧。女儿都开口了，咱这量可不能少。哎呀，姐妹们说这够不？太棒了！看，又给你做了好吃的啊！哎，够吃够了，你那边吃。你得给咱妈和孩子一个呀。咱妈不吃，妈，厨房还有啥大餐，赶紧拿去。哎，我都忘了。你就忽悠我吧。爸，你不给我分享，我也不告诉你秘密。哼，漏风的小棉袄就会整我，这回我可不会再上当了。啊、你是不是明天想自己做饭了？谁怕谁呀，你别吃我的就行。王八羔子上墙，你是想翻身吧？那咱就看看你翻不翻的了。我都看得不能再仔细了，他还跟我在这装蒜呢。看我的新翅膀。这味儿呢、啊、好吃。一个瓜怂，待会让你吃完就窜，还得是火辣辣的。我的就他这样，我就不信婆婆会把好的给他。这个太丑了，一会儿再吃。哎，我的牛奶。他不会是发现了吧？还想用假的忽悠我，看我不逗逗他，待会儿我全吃完，一个也不给媳妇留。说了我的，你这人没事啊，我有的是，你一口也别吃。就我这智商，那肯定能吃上。你的大肠好了没？好了、哦、还好了。哎呦谁呢？哎呦有人。你别笑，看到肉这么激动干啥啊？还藏？妈，你们是不是以为我没看见呢？干啥呢？我和
咱妈是想给你个惊喜，你看你来这么早干嘛呀？你是不是给咱妈说啥了？还给我惊喜？这啥呀？这是？我瞅你一点都不行，你不吃你个大西瓜了？你留着慢慢吃吧啊！我今儿是不让着你了啊！擦电把我气晕。妈，我就再做点硬菜啊！逗你小子是多，等下有你后悔的。哦，媳妇还不信锅里面有好吃的，那我就等她吃完，一会儿好好馋馋她。老杨都干死欢婆婆了，这哈可有好戏看了。虽然没吃上鱼，但咱还是得嘚瑟去。妈妈，你看，爸爸都不给我分享。你连孩子都欺负啊！我这是锻炼他的受挫精神，你懂啥呀？婆婆不是准备拧菜的吗？怎么还没回来？罐罐老杨，女儿的零食真好吃，啊，真香，嗯，好吃到停不下来。老杨真是干啥啥不行，吃啥啥没够，吃还要挑好的吃。儿子，西瓜来了。妈，你看你，你不整个海鲜啥的，弄个大西瓜我不吃。你不吃，儿媳妇。给你吃。老杨这瓜怂，还在受着他的瓜。昨天我妈可是买了海鲜大拼呢，肯定是在瓜里面藏着，等媳妇吃饱了就没人跟我抢了。可不能让静心把好吃的吃完了，赶紧装到兜里藏起来。你别笑，又想全拿走撕吧。你信不信我现在给咱爸打电话。女儿还在这儿呢，你都不给她多留点。我还没吃饱呢。天天就会吃独食，难怪婆婆要整她。姐妹们说这两个瓜那个好。拉也整点我爱吃的。咦，我有点傻，下次多囤点儿，让我在办公室吃点方便。多囤点给你同事吃是吧？懒得理你，不跟你说了。哎呀，吃点我的西瓜打打牙祭。没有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婆婆又向着她儿子，哼，整点好的都给儿媳，这亲妈可真行。孩子们，快来吃饭啦！来了，妈咪。儿子，你上班辛苦了，今天就吃这个多的，有好的。行行行，你就忽悠吧。哎。锅上还蒸着那啥呢，你慢点吃，我去拿。好嘞。啊，你怎么说换就换呀？还跟我装蒜，有一点还把我的蛋给换过去了。嗯，多亏我发现了，不然又要被坑。婆婆可是给老公藏了东西的，她不要那我就留着，等她看看到底是个啥。天天啥也不给我吃，整的我吃啥都要抢。给个吃，就会整这些残忍，待会儿全给他吃完。这老杨天天抢来抢去的，就没见他整对过一回。姐妹们说他是不是天生的倒霉蛋？都说有妈的孩子是快宝，而我妈给我的感觉，那就是在想怎么把我变废为宝。差点戳到我的大眼睛。来几个，拿来吧你。婆婆说还要吃的，咱先少吃点，等会看看是啥。有他吃面不配蒜，咱废话不说就是炫，造他就完了。真是没有他不吃的，还好我死的老杨的私房钱，就让他吃点吧。你咋不吃点啊？等你吃完我再吃。一会儿我吃好了，你千万别哭啊。你就吹吧。哎，你别说，这样配着面啊，还挺有味儿。回头多买点啊，我配着点吃。啊，真香！啥到你嘴里都是香的。嗯，可劲吃吧，待会儿别抢我的就行。你吃没有啊？那该我了啊。嗯，去吧。哇，真有货呀！我，这姐俩都不在，正好给他们安排点惊喜。你别笑，
妹夫这人正舔告辞，这回我可得好好收拾他。完了。来的是俺的家人们开饭喽。来了。哟，你煮的饭啊？那是，我知道你们不喜欢我吃光做了。今天特意给你们准备的贝壳烧烤，今儿可劲造啊！我的妈呀，这啥情况？哎呀，以后不是为了多吃点大餐吗？我也得付出点儿啊！你们吃大餐，我吃这些就可以。开窍了啊！我瞅瞅，哎，知道我肚里蛔虫多吗？别馋我，一会儿再吃啊。是妹子，别急，等会儿。像得这么周到，看来这回是真盖好了。正他这么旧，这一时还有点不适应。这女人就是好骗，三言两语就让我搞定了。哎，你这鱼也给大家来点啊！吓我一跳。这些你们也吃不惯，俺这留着肚子吃大餐嘛。行了，姐，咱先吃点这个水果。差点就露馅了。这多亏了我，脑袋转得快。既然都盖好了，那这条鱼就让他吃吧。这大餐应该够我和姐吃了。嗯，这咋回事？不是说要盖了吗？怎么还像之前一样忽视？差点就暴露了，媳妇儿应该没发现吧？真服了老杨这张嘴，一天天的啥都吃，回头把姐妹们舍的榴莲壳安排上，看你还敢不敢吃。媳妇儿这俩眼盯得我直发毛，这要是被她发现是空钱，那我可真要吃不了兜着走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这眼本来就放多了，你又给我加点料。妹子，这个我喜欢，还有没？再拿点。行，我不信，胳膊溜球的能好吃吗？我昨天刚买的，吃上瘾了吧？啊，真香！吃着，那是滋味，美得很。看你表现，我最近表现可好了，好不好？不信你看看我给你准备的大餐。行，姐，你妹夫这次开窍了。回头咱再给他整两根肉。我炸！哇，还有龙虾。疯了吧！又想欺负我姑娘？哎呀妈，你咋没一点动静呀？没有啊，我还咳嗽了一声呢。都上桌了，也不叫我。就等你了。今天的饭呀，我来分。儿子，两个蛋。哎呦我的！女儿一个蛋啊，儿子三个蛋，女儿一个，我得有一个。不偏心。哎妈，我这不够吃呀！不够吃啊？这个给你啊，这个饼也给你，这个饼也给你。哎，谢谢妈。我是啥呀？蛋和饼都给他了。哎，我去厨房看看。看来妈还是对我好。吃蛋糕呀，这不比这好吃多了。闭嘴吧你，我先吃饱了再说。不想说话。妈也太偏心了，知道老杨是三人还关着他。女的不都爱蒸点小甜品，媳妇儿咋先吃起面包了？他是不是有啥毛病啊？放着香蕉不吃，非要吃皮。人不和狗斗，咱不理他。我妈怎么还不来？别等了，肯定不过来啊。过嘴里吐不出香牙，你别逼我动用假发。媳妇光吃这个可不行，我得想办法让她吃蛋糕。真烦人！拿来吧你。我还没讲呢。媳妇儿，我这把鸡蛋也吃完了，是不是？来，这小蛋糕今天给你吃。住手！这是给我儿子的，你吃啥？有人。妈，这给我。给你的，是给你的。给，你吃这个。给你家吃青菜呀！啊！你
你还鸡腿啊？全都是我的，这回谁也别想吃。瞧咱这伪装本领，那可真是一个字顶呱呱。自己吃啊！嘿嘿呀，我这就准备给你倒呢。贵才心意的桂花你，咱姐也不爱吃这个，全给你了吧。啊、大姑娘上轿头一次，莫不是这瓜送相通了？看给媳妇开心的，八个老母鸡一起下蛋，都供不上她吃。老婆，很棒啊！啊，你干嘛呢？为什么没看见？太好，我发现了，不然又要吃大亏了。他这人咋这样？看一眼都不行了。皮裤掏毛裤，必定有缘故。老杨还真藏了硬家伙。女儿听我哄着老杨，我和姐正好敞开了吃。好的吧，给你个辣的吧。咋吃这么慢呢？就有点干，给我倒杯水点。干嘛？还想把我忽悠走呢？门都没有。这咋还有呢？糟老头子究竟藏了多少啊？有没有姐妹知道的？为女儿呢，自己倒吃了不少，待会儿你就等着啃骨头吧。哎呀，都不知道给孩子留点儿，吃啥吃嘛？你给孩子留了几个？俩，我也拿去分享。你谁分享？懒得跟你废话，吃完赶紧撤，别耽误我炫耀。哎，我今儿总感觉你不对劲儿，跟你们叔叔藏啥好吃的了？你吃饱没？吃饱了，还能再吃点。你吃饱了，管我藏啥呢？哎呀，有人！哎呦我的妈！这怎么了？哎呦我的妈！你看你，老子做那么多盘儿干嘛？你咋又抢？哎呀，麻烦！真的那么多盘儿有用吗？麻烦吗你？没事，妹子，你等着啊！等啥等啊？等着喝西北风吗？你可真是懒驴不拉磨，着实欠抽。一人一盘，你可别吃我的。贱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老杨这张嘴不知道又要吃多少饺子。来，妹子，等会儿吃啊。还真有好东西，那我可得看看是啥。来来来，螃蟹仁饺子可香了，来来来。让你发现了，这有更好的，谁不喜欢？给，啥玩意儿？我吃两口得了。哎呀！啊，吃辣的。姐也太糊弄了，还是饺子吃着香。我蘸点酱。哎，明明是我包的饺子，现在却一个都吃不上了。哎呦我的妈！自己包的还这么叛逆，真是跟老杨一样没有良心。大姐不可能就整一些水果。等他吃完，我再好好看看。哦，这咋还抱着呢？东西不会藏在底下了吧？来来来，我帮你尝尝西瓜甜不甜？我不管。哎呀，我尝尝吧。来来来，可别被他发现了。大姐，这是整的瘦身餐吧？一干上就不甜，不吃了，拿吧。你这人能不能好好吃饭啊？你必须对我有点耐心，明白不？你看我一会儿咋揍你。三脚猫的功夫
蹦起来还没有家里灯高，大不了就挨你一顿揍呗。这我买的，这大家都看着呢，你可不能真动手。这么划算，就赶紧多买点啊！我带单位去，他们呀可喜欢吃这个拌饭。哎呦，你且等着吧啊！哎呀，就这样，就这样。哎呀！你这人真死！我跟你说，你今天要不给我吃，你等着挨揍去吧！老杨，今天我两个蛋，剩下四个全给你。不行啊！女人家家的，吃那么多蛋干啥？这个你刚好。我不吃了，你全吃了吧。不要，一意不行，光你俩你还不乐意了呀？没事儿，反正我有肉吃，一会儿馋坏你。反正我有肉吃，我早干过了。你没有，我有。这是给依依的，你拿过来干啥？不是，我也是依他爹呀。还好意思说，谁家当爹的跟你这样？撒个谎都不知道咋撒，睁着俩眼就跟我说有用，要是真有的话早就被我吃了。吃个饭哼撒你，就这么几个蛋都给你吃了，还一直哼哼你。吃的也太爽了。妈，大餐好了没？你是睡觉做梦呢？妈都没在家，也不知道喊个啥。这俩人关了这么久，也该回来了吧？再这样下去，我都要被气疯了。你也不怕一会儿撑坏了，吃不了肉？天天就知道肉肉肉。嗯，哪儿呢？哪儿呢？啊啊！就会盯着眼前的，待会吃不上可别怪我们和你说。这媳妇儿一直往门口看的啥呢？不会是约了隔壁老李吧？我呢？哎呀，用一下，啥人都有。妹子，刚回来给你带的这个。伸个脖子又来偷看，我可不能让你得逞。把肉一扒，全藏盆里，剩点骨头再放进碗里，就咱这小脑瓜，那是一个能顶上。媳妇儿，开饭了。干啥啥不行，这吃饭第一名啊。老话说得好，吃饭不积极，思想有问题。咱妈做的饭，赶紧吃吧。我吃这份，这份多。吃啥吃？给，蛋我也不要，全给你。藏了好东西就是不一样，平常最爱的蛋蛋都不吃了。我果然没猜错，上来就想抢我的大枣子，还好我机智的放了骨头，即便是媳妇抢走也不用怕。他最近可是精明多了。我感觉这个丝没有那么简单。这是啥？我瞅瞅。看啥呀？看，咱妈正在中午剩的汤。晚上她要喝呢。中午吃的不是米饭吗？哪来的汤？这里面一定有猫腻，我得支开它看看。辣子，去拿个饮料喝呗。等会儿正忙着呢。想支开我，试探军情，门都没有。哎呀，哎去，兄弟，咱妈做的还有大餐呢。终于走了，让我看看老杨把肘子藏哪了。还真在这里，我说他这么一只苗。吃起来软烂脱骨，看来这瓜怂没少下功夫，只可惜他没有这个口福了。啊，真香。
今儿啥也没。不过咱妈说了，明天给我做大螃蟹。吓住你！明天的事明天说，你孩子担心今天吃啥吧？这个点发消息，看来真没把我当外人。这瓜送不对劲，多来点，这两大袋全被你掀完了。哎，这就是我要说的，多吃备点啊，这这么好吃，晚上喝点小酒配着也挺。今天你们话特别多，我来看看你这里头长啥没有啊？哟，整个骨头啊！你还好没选过没吃呀？这年头谁还吃骨头呀？你吃好吧。啊！藏也藏不住，直接塞吧。又在偷吃，看我不告诉小姨。吃完把骨头留着，给媳妇儿一个惊喜。这面她肯定不喜欢，咱帮帮她。小老杨，你可真是亲手吃。哎呦我的妈！做他那智商还想玩套路，咱看谁笑到最后。都快出声了，吓我一跳！我刚喊你了呀，你没听见吗？喊我了吗？啊，喊你了呀！哎，媳妇儿啊，今天这个任你挑选，选吧。还选呀？是啊。那我就选这个，跟你一样，我爱吃肉，不爱吃菜。哎，你瞅你，你都不选了这个，让我吃点好的嘛？啊？啥人呢你？你让我选的。行，好，说好了，不许烦我，各吃各的。哎，成。这回媳妇可要啃大骨头了。宝贝，咱俩吃点这个啊。呀，哎，这咋还有个字呢？说好了，各吃各的啊，吃吧。哎呦我的妈！管狗面前耍大刀，你可真是班门弄斧。哈哈，没毛病。你吃东西能小点声不？看啥？吃你了！这回知道馋了，啃猪蹄的时候干嘛去了？不吃不是我的性格，咱得尊重一下自己。看啥？当时老尴尬了。这个看着挺不错的，是不是？你想让我尝尝味儿，回头我好替你宣传宣传吧。给谁宣传啊？女同事吗？那大家都爱吃。我不得去显摆一下吗？看把老杨馋的。该，看你把肉都分给我的份上啊，让你尝尝啊。还想吃肉呢，你就等着啃大骨头吧。我看你吃这都吃饱了，这猪蹄儿你也吃不下了，等下我来吃吧。想得美，有人。宝贝，咱俩一人一半啊。上。哎呦，来。大哥，慢着吧。你俩各吃各的，谁也别抢谁的。妈，我还是你亲儿子吗？我吃啥呀？儿子，别急，这是给我准备了惊喜。给，我瞅瞅啊，你好轻得很，肯定啥都没。别想忽悠我，那肯定有大餐。妈，是不是螃蟹？惊喜哦！我就说这当妈的不能坑儿子，这螃蟹的亲戚不也是海里的吗？管他是东海龙王还是三太子，我先吃完再说，省得老杨惦记。这么大一条鱼，你吃得完吗？咋就不知道分给我半拉呢？有婆婆看着就是不一样，这老杨连手都不敢伸了。咱妈给你准备那么多好吃的，都不说给他拿个。为什么那么快？刚才没顾上呢。扯个谎都不会，我看你就知道顾自己的一张嘴。妈真香。不敢抢就开始哈的色，真是嫌不哈你。这螃蟹的亲戚到底是龙虾呢？
还是非常大的大龙虾呢。婆婆妹子都整的这么神秘，姐妹们说这会是海鲜吗？吃这么多也不怕噎着，不过这样也好，等媳妇吃饱了咱好馋她。你别笑，这都炫了几个了，也不知道给婆婆拿。姐妹们说咱回头给她来个加辣套餐咋样？真是没想到这么一会儿功夫全给造完了。哇哦，不要你的大餐了。哟，这还挺有孝心啊。行了，赶紧吃你的大餐吧，我得看看咱妈给你安排的啥。哎呀，儿媳妇赶紧去忙去吧，别在这儿了，走走走走走走呀。还是我妈靠谱。这么意思还是我妈接着我。哎呦我的妈。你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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